去年有134850来个红婴仔出世，创历史新高。政府即马拍算讲要甲育囝的育留职停薪的补助，对6个月延长到7个月哦。也毋过，全教总是认为问题是因为补助上少，嘛应该改善育儿的环境哦，才法度来鼓励大家生囝。即马物价悬，逐项拢起，尤其少年人拄出社会，普遍薪水无介悬，若是生囝经济负担会变搁较大，所以真侪人拢毋敢生。全高中拜三召开记者会表示，目前的育婴留职津贴是以申请人投保薪水落去补贴8成。全高中讲，投保的薪水通常比实际上摕到的薪水加真济。不管是一般劳工或者是公务人员，6个月补贴算起来，连基本工资28590块都无。以113年的一个保险给付总额跟给付件数来计算哈，平均的金额大概是22000元。那公教人员更惨，公教人员平均请领的金额只有17180元哦。那这个离基本工资28590元还差很远。根据内政部统计，2024年新生儿有134856人，比2022年13.8万人搁较低，出现罕见2年过过好年的状况。专家总表示，少子化真做是国安危机，呼吁劳动部增加用公务预算来提供补助。能不能再从公务预算的2成再来加码的这一件事情啊？哈，就涉及到政府的预算嘛，哈。那因为这一次的财划法如果修正施行哈，那中央政府的收入也会减少。那所以能不能再来提高？这要看看政府的财政的状况跟少子化的一个政策哈。劳动部表示，目前有咧建议，敢要甲补助的时间对6个月增加到7个月。若是要延长留职的时间，也需要考虑劳工转去工课场适应的问题。目前拍算建议的方向是，父母双方拢爱签满6个月的补助，才通申请加码的迄1个月。目的是希望透过政策促进男女平平拢爱担起照顾家庭的责任。也若相关修法的草案，目前等咧研议。记者中国的谢桂玲台北报道。